到底做啥物歹代志啊？哪有逃亡之意啊？俺就想讲吼，伊去度假，啊三顿，啊搁住，还免费啊。请喝假女儿凤梨酥，你有得到陶给女儿同意吗？这样就是没。这根本就不是真好吃的饼啦，这不是真好吃的师傅做的啦。伊在开刀之前吼，常常让我看伊的手机啊呢，手机啊里面哦，拢是你的相片。